听他时间长啊。不行，长得还大活。说来好，这才真正的野菜的哈，还小艳，还小艳的哈。这是来了山顶了，这山顶。这来喽！啊，看啥？你得叫他熬熬。啊，来了肉。鳝鱼。鸡肉。鸡肉。辣椒。哎，他这个还不孬，他这个皮不孬。啊啊，他这个不孬，这一桌。没这了。嗯。干啥呢？那个就是，他那个烫得烫。得烫，吃点吧。吃点没了。上干净没？这个我的姑娘就那样，这两天有点事儿，还来一份，再来一份。下回要了，还是？爸，爸。哦。不吃啊，还不吃了。不认了，不认识啥？他把孩子的，我那个眼还不认识谁。你姑姑又认识了。不高兴这一会儿。换。来来狗啊。狗狗啊，这狗狗啊。这狗。哎呀哎呀哎呀！一下就死了。闷死了。哥出事儿。在他的包子，你还不，你还有点包不住。你闺女害怕认生的，认生的。没事的。哎，乖儿子，可以。没几天啊，你吃吧，乖乖。不管几天。吃了，吃了，来来，吃一个，吃一个。啊，你看我吃了，快看。光了。笑笑笑笑，妈妈吃了，你看。笑笑，你看哪光啊？来来来。哎呀，还不吃了呀？害怕红，哎呀，害羞的，哎呦，害怕红。不管生的，小柿子他都吃。哟哟，怎么了？来，吃了，好吃吧？吃进来了。要吃进来了。嗯嗯，他吃粘上了。老爸了吧？嗯，老爸爸了不？没有吧？娘，不会弄啊。你亲爸爸来了吧？啊。天，为什么不出来？没礼貌。没礼貌。哎呀，妈，你那就多大人儿？
哎呀，那才有礼貌了，比妈妈还高了呢，你看。行。洗了吧。洗了。洗了。来，快吃吧。过来，宝宝来。宝宝，宝宝。就认成了。嗯。我想想这是谁呀？对对对，想一会儿。自己养自己养的，是吧？俺姑姑，你看好吃、啊，妈妈吃。馋了，我这走这两天又回来又忘了。你这个养养，你媳妇还喜欢吃柿子，柿子挺好吃。嗯嗯，好吃好吃，尝尝看。好吃没事了。哎呀。来了，该有了。哥干啥了？不下雨了你？多少了？害怕了，害羞了。别唱一了，把脸唱一了，你都，把脸红了。想睡觉了。高亮的吧？啊？不发了吗？想睡觉了。嗯。不想。宝宝。弟弟，弟弟。姐姐低头，来来来，姐低头。哈哈哈哈哈！不愿意。吃吧，嗯，好吃吧？你姑姑哪来的？芍药的。哎呦，你要那么大一块？哈哈哈哈哈！好吃吧？行呗，行。来，拿皮的，嗯，不带吃，他不带吃嘞，带吃啊，你们，来，没吃的好啥？快点过来，吃吃吃，你姑父哪来、啊？不发热吧？想睡觉了，给你，好吃了不？来，妈妈抱抱，妈妈抱抱，有那么一个、啊，要带吃了，带吃了，带吃了。哎呀，吃进来了，然后叶子都吃进去了，还叶子不能咬了。好了好了，你看吃了剩那一个，这个筛掉，再吃，你姑姑不洗了。这日子洗筷子，我做家还。